好，接下来的时间，新闻眼推荐您重点关注：夫妻吵架丢下一对儿女离家出走，民警全力寻找孩子的父亲，终于现身。还要关注到的是，湖边散步突然遭到了城管的殴打，错将游客当传销，城管打错人引发争议。新闻眼带给你不一样的新闻。还是要先来关注一下韩国岁月号客轮沉没的事故。现在呢，这个事故已经进入到了第七天，失踪者的搜寻工作仍然在继续进行当中。从搜救的现场我们了解到，目前呢遇难的人数已经增至了108人，另有194人失踪，174人获救。其中3名外籍的遇难人员当中，很不幸已经确认为2名中国乘客和1名俄罗斯乘客。为了增加救援效率，目前韩方已经搭设了6条安全绳，此后还计划将安全绳数量增至10条，保证一次能下潜20名潜水员。而美国专家和水下机器人已经抵达事发地，并于今日凌晨开始投入搜救工作。20号下午3点，韩国方面公开了岁月号客轮事故发生时与韩国真岛海上交通管制中心的对话内容。岁月号的对于是否撤离乘客一直犹豫不决，直到15分钟后船已经开始下沉，才广播组织乘客撤离，可是为时已晚。而对船长和部分船员弃船行为，韩国总统朴槿惠表示不可饶恕，无异于杀人，从法律上伦理上都不可想象。据了解，韩国检方和警方联合调查本部拘留了失事客轮岁月号的一等航海师姜某、申某，二等航海师金某和轮机长朴某，并展开调查。他们涉嫌遗弃致死罪和违反海难救助法。在调查中，4人中有部分人员陈述事发时未向乘客发出紧急疏散令，但部分人员称船长发出了紧急疏散令，因此调查本部将对此进行进一步调查。等待最新的调查结果。